让我看一下，你受了什么伤？ 你要干嘛？臭小子，你什么来路啊？你管得着吗？我就是看不惯你。好了好了，别闹了，见了鬼了。平白无故让我体验了一把民女被抢的滋味。对了，那小子，你师傅是谁啊？刚用的什么武功？老子这武功叫下雨天打儿子，闲着也是闲着。哼，找死！ 叶前辈，别打了。眼看天就要下雨了，都散了吧。逞能的臭小子，你已是强弩之末，十招之内我必能取你性命。嘴贱的小白脸，你已是末日黄花，十年之内我必取你性命。 你嘴头上的功夫可比手上厉害，哼，彼此彼此。哎，你们两个松开！叶前辈，您是世外高人，也不用对晚辈感激杀绝吧？你们一个不尊老，一个不挨用，这家打什么剑？生死有命，造化在天。那就巧了，我叶某就喜欢跟老天爷作对。解开你的衣服，让我看看。 看看是什么武功造成的？你什么意思？他的伤，你真能治？你是谁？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应该是长明山剑仙。师傅时常感谢您赠剑之德。别自作聪明了，臭小子。老鬼，问你话呢。他的伤你真能治？你有资格问我话吗？我告诉你啊，我耐心有限，我最后问你一遍，你的伤要不要治？ 去你扒开给我看看！哎，你松开！有完没完？大晚上的被两个男人扯衣服，成何体统？你们想看什么？钉子，原来如此，怪不得你已经是将死的脉象，却还能活蹦乱跳的，是这些钉子。 钉住了你枯竭的经脉，不至于被内力冲断，是谁想出来的主意？真是又精巧又恶毒。我自己。你自己？<笑>真是作死的小子，把衣服穿好，跟我来。 我让秦淮章的徒弟过来，你跟过来干嘛？前辈有何见教？把手伸出来吧。怎么样，能治吗？秦淮章的徒弟。 眼下我能保你十年性命，剩下的就要看你的造化了。十年，够了，足够了。好，那么第一步，我将废除你武功，化尽你所有内力，没有意义吧？什么？还不是你自己作死的。眼下你应该只剩下三成功力，只有在深夜内力游走大小周天时难熬些。一旦起了你这些钉子。 你的一身澎湃内力，便会将你以枯死的奇经八脉冲得寸寸断绝。如果我不废了你的武功，
第一关你就过不了。倘若不费武功，还有别的办法可想吗？有啊，那当然有了。倘若神医谷老谷主还没有投胎的话，你可以把他的生魂勾来试试。不过我觉得他这辈子应该都会打酱油了，也不记得什么医术了。生死有命，多谢前辈为我的事情费心了，便不劳烦您了。哎，青蛙匠的徒弟。哎，你小子，你老跟着他干嘛呀？你跟他什么关系啊？关你什么事儿？秦淮章的徒弟，这小子可不是好东西啊，你可得提防点他。难留少年时，总有少年来。哼。你还有多长时间？两年总还是有的。阿旭，老温，这种蠢话别人说的，你说不得。阿旭，周子舒，费了这身武功，我还是我吗？既然不是了，何必活着？可是你首先你得活下来啊！你活下来了，天下之大，我总有办法恢复你的武功的。宁可肆意妄为的活十天，也不违逆本性的活十年。还好，时间还够多，够我们把天下的精酿品尝几轮了。走，我明白，我自然比谁都明白。我就是觉得有点好笑。我小的时候常常因为贪玩不练功和父母赌气，我父母总是说少壮不努力，老大徒伤悲，等长大了再想练功便晚了。我便回赌说，等长大了再想掏鸟蛋打弹珠，可也晚了呀。原来我这一生来来回回还是不合时宜这四个字。想玩的时候玩不成，想练功的时候没人教，想要的东西要不起，想留的人来不及。幸好，幸好，温可行，你有完没完？是老子要死了，是老子空总一生一事无成活成个笑话。你做这副凄凄惨惨的模样给谁看？老子拼了老命想要赎出这副自由身，如果连你他娘的都要劝我，不如苟延残喘的多活两年，那我白认识你了。主任，你怎么了？洛伊的别院被五虎帮突袭了，好几个姐妹都死了，红露也死了，洛伊打不过他们被抓了，你快醒醒告诉我怎么办，主任。你哭什么？我都没哭，你哭什么？你替我哭啊。阿香，他
就要死了，他活不长了。我眼看机关算尽，大仇将报，天就快要亮了，可他却要死了。早知如此，我跟着他做什么？谁要死了？周旭。凉雨知秋，轻舞老死，一宿苦寒七薄亲，世事蹉跎，死生契阔，相见恨晚，叹奈何。